挑战1万元，玩遍山河4省。山东莱芜，原来莱芜以前是个地级市，还有自己独立的车牌鲁 S。莱芜境内还有中国最早的骑长城和鲁长城。那走吧，出发！莱芜，到莱芜了啊！莱芜第一站必须安排莱芜炒鸡，走。之前只听过临沂炒鸡，还有枣庄辣子鸡，这莱芜也有炒鸡吗？那我必须用句莱芜的名言回答你 ：I love you。到了啊！陆家炒鸡，走一个。论斤还是论只啊？这个这是论斤，论斤是吧？这种是28元一斤。吃炒了就相当于意炒鸡那种感觉，干煸的就是咱们这特色是吧？那就要干煸的吧。炒鸡上桌，这一大盘。这莱芜炒鸡是吃上了啊！看这个姜炸的特别香，我看这姜能不能吃啊？姜居然也特别好吃。我发现到了莱芜啊，都特别客气，都叫我老婶儿。老婶儿，迫不及待了啊！快进我嘴里吧。哇，特别香，特别入味啊，麻麻辣辣的。唯一的遗憾就是没有米饭。据说莱芜香肠也是特色，吃的不错啊。炒鸡吃着真香啊！走，下一站莱芜博物馆，出发。打卡莱芜博物馆了，走吧。博物馆在图书馆的3楼呢，走。原来著名的长勺之战就是莱芜的苗山镇。这是古代的熨斗。莱芜地区还有齐长城，这可比秦长城还要早400年。这个瓶子有意思啊，这个瓶子造型确实独特呀。这个3铢钱是中国历史上流通时间最短的一个钱币。真可惜啊，这个陶马的2个马蹄子坏了。木匠女哭长城的故事就发生在莱芜。新石器时期的瓶子啊，这花纹还挺好看的。这罐子上面有5个窟窿眼，这都是干啥用的呀？这个叫兽形尊，但我没看出来这是什么兽啊。博物馆参观完了，咱们下一站去哪？下一站带你吃一个贵州特色，在山东吃贵州特色。走吧，跟我走错不了。到了，就这家，走。要个红烧牛肉粉、牛肚粉、牛肚肠啊。当然不赖啊。还有一碗清汤的。清汤的上了，但是有10几分钟了哈，终于吃上莱芜的贵州小吃了。我看着颜色不错啊，萝卜非常的粉嫩，看这颜色。然后这个粉嫩的小萝卜，这个萝卜绝对是好吃啊。看不起妹妹。14块钱一碗的粉啊，牛肉不少。做粉，非常爽滑。想不到山东莱芜的一个贵州风味小店，这人一直络绎不绝啊。这个粉吃的确实不错啊。走，下一站雪野湖，带你看看湖景。到雪野湖了，这湖看起来不错啊，景色还挺美。这天暖和了，来这儿踏个青，露个营，弄个小烧烤，着实感觉不错呀。前面还有个岛呢，走，还有个湖心小岛，走。那边还有个小岛啊，这怎么过去啊？游过去吗？这水很清澈啊！前2天威海的海是果冻海，这是果冻湖啊！在这儿待的我都不想走了。走吧，下一站去口镇吃个放火烧。那走，出发。口镇放火烧到了，走一个。这是放火烧。烙一下后烤是吧？保定的小伙伴可以回避一下啊，这儿的火烧是方的，不是圆的。它这个火烧没有油，纯干烤的，特别酥脆。据说跟火烧最搭配的啊，就是它这热豆腐。豆腐上来点韭花酱，来一块热豆腐啊！头一次这么吃豆腐。这现做的热豆腐啊，豆香味特别浓，配上这辣椒油和韭菜花，味道特别好啊！我就爱吃豆腐。吃完了啊，走，咱们下一站继续回市区找美食。走，请你吃个金盛炸鸡，24一斤，那10块钱的吧。金盛炸鸡，炸鸡中的战斗机。这个炸鸡上面还沾着芝麻，尝一尝。这鸡肉腌的特别入味啊，焦香酥脆的。炸鸡味道真不错啊！一只鸡叉骨15元1斤，那1斤半多少钱？不这个确实不错。走，下一站红石公园。打卡红石公园了。据说这个公园里边有1亿年前形成的红石奇观。
这就是来无票友会。高手都在民间，这公园到处都是歌唱家。一片裸露的红色岩石，可是形成于1亿年前侏罗纪时代，那时候还是恐龙统治这个世界。他不是用绳子给拦住了的话，我高低的去看看有没有恐龙化石。大自然也太神奇了，这应该就是红石公园名字的由来了吧？走，下一站去找一个掉渣饼，出发！掉渣烧饼到哪一个？就在观市商场对面。走。啊，多少钱一个？5块钱一个是吧？来2个吧。啊，这是上面抹的是肉。掉渣饼吃上了啊，5元一个。嚯，刚烤出来的啊，特别酥，哇，上面的肉酱真香啊！果然掉渣啊，大香啊！这个吃是好吃啊，光吃这个有点干。下一站是带你吃个芋头牛肉汤，走。到了啊，芋头牛肉汤，走。要2碗15的吧？据说这个芋头牛肉汤非常好喝啊，咱也来尝一尝。15一份的，先来块牛肉。它牛肉汤里面还有牛肚啊，这肉绝对可以啊。来口汤，牛肉汤味道不错啊，特别咸香。这汤喝的特别香啊。这个不知道啥啊，吃，还挺脆。牛肉汤喝完了啊，走，下一站莱芜战役纪念馆。到莱芜战役纪念馆了。走走，前面就是了，走。莱芜战役取得了歼敌7万人的辉煌战绩。莱芜战役开创了我军运动战的典范。这就是著名的土司口巷战，非常的惨烈。小洼战斗打垮了10倍以上敌人的7次冲锋，140名指战员最终只剩下36名。这场战役俘虏了国民党中将李先洲集团军全军覆没。我们如今的幸福生活离不开革命先烈的浴血付出，所以我们更要珍惜当下。莱芜之行完美结束，下一站去哪？你说了算。